张栋梁全新专辑《沉默的瞬间》正式发片，同时也宣告一连五场全台湾巡回音乐会计划的全面启动。目前张栋梁也在为音乐会紧张彩排。梦里我泪花落尽飞，心软弱的逃避是非，潜意识我心碎，梦醒了我张开双臂，只愿为爱勇敢一点不后退。好友戴佩妮也在百忙之中抽空为他加油打气，特别送上三层高的蛋糕塔，预祝栋梁新专辑《沉默的瞬间》开出红盘。称心的礼物让张栋梁忍不住大赞满足，还希望说以后要跟 Penny 合作拍 MV。我刚刚有说，我真的衷心希望他金曲奖可以得最佳导演，然后如果之后有机会拍到 MV， 就价钱可以比较，就得奖后的价钱。你的意思是说得了奖才有才有资格帮你拍 MV 吗？没有，开玩笑，我重点是要恭祝你得奖，然后再说一下，如果有机会，当然是可以希望跟他合作拍 MV。我这个人真的没有什么好的地方，就但是就是如果只要有朋友叫到要帮忙，就是道义。放两旁立字摆中间这件事真的很难，所以你叫到我一定会帮你做。谢谢。张栋梁也兴奋拿出自己准备的大龙炮作为回礼，希望一炮双响，除了祝自己专辑大卖之外，也祝入围金曲奖的 Penny 可以一举擒奖。只可惜碍于场地规定，现场不能放鞭炮，两人只能欣然合影以示庆祝。今天专辑大卖，原谅我就是这样的女生，也专辑大卖。